五月十八日，疫苗宝宝之家发起人何方美被北京当局控制人身自由后，被地方维稳人员带回到河南省辉县，之后下落不明。此前，他为了避过当局维稳解访，从外省步行进入北京境内，等待中共两会期间上访维权。中共两会在即，路媒披露，中共全国人大代表、腾讯董事会主席兼首席执行官马化腾因为身体原因请假，将缺席今年两会，但媒体未披露具体的身体原因状况。去年底，马化腾疑似腰伤复发，缺席了腾讯年会。2014年也曾因腰椎旧患复发，缺席当年的两会。中国云南省昭通市巧家县十八日晚间9:47发生规模5.0地震，震源深度8公里，属于极浅地震。据路媒报道，至少4人死亡，另有24人受伤。从网上曝光的现场影片可见，不少人在奔跑逃命，多栋建筑损毁，还说房子的屋瓦都落下来了，还砸死了好几人。近日，原中共东海舰队退役士官赵虎翻墙上传自拍影片，痛骂中共为了强征强拆他母亲名下的房产，编造借口将赵虎拘留，并以此逼迫他母亲妥协。他大骂中共：“这就是你们所谓中国的人权和法治吗？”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